我有没有扣下的宋彦回，大长老心里清楚。至于你表面上说无双对我不敬，实际上却在嘲讽我以大欺小吧。雪月城与无双城的恩怨由来已久，大长老公然诋毁我雪月城名不副实，我可以不追究。老城主屡次来挑战我二城主。 我也当没看见。可是如今，你们都带着这么多人来到这里，天下人都看到，我不能装作看不到。既然各位今日来了，就把命留下来吧。 这些老人都已经死了。五轮剑阵，入五轮剑阵，见六道轮回。这么多年，看来司空城主是忘了我们兄弟们的绝活了。什么五轮阵、七杀阵？ 说的倒是好听，说白了，其实就是以多打少。我怕的是你们毁了我这城门。走吧，换个地方打。